花莲为着要提升温泉产业的竞争力，县政府头一届来举办河汤品鉴的标奖，计共是有12间业者得奖。浸入寒天，民众爱浸温泉，不过花莲的温泉知名度亲像还无够。为着鼓励温泉业者加强竞争力，县府头一摆举办2023好温泉评鉴，希望鼓励业者会当一直提升服务品质。很多人说啊，只有知道礁溪温泉哪里温泉，可是没有人知道。但是这几年其实透过我们大家一起合作，把整个效益提升。花莲温泉主要有玉里安通温泉甲水尾温泉，今年拢总有16间业者报名评鉴，项目分为温泉设施、服务、友善环境等7大项目，邀请专家学者实地访查评鉴。另外，佮增加一项网络投票，有12间业者获奖。透过这样的一个评鉴方式，能够知道自己的缺点在哪里，唯独创新，有不一样的服务品质或者是设备，然后才可以吸引更多的人来泡温泉。水上花莲已经连续举办5年的太平洋温泉会，包括当年的温泉专车等客会，拢为南高岛来未少观光人潮。去年的温泉专车大概是在1500多人左右，那今年我们持续的在加码2日游的这个游程所以今年大概有到2500个。因为游客伤济，县府表示温泉专车佮延长到12月7日，游客会当到花莲观光资讯网站来询问。记者综合报道。